E3 怎么样？你们觉得今年的 E3 还可以。是充满惊喜呢，还是有点失望呢？今年这个我觉得任天堂挺惊喜的，那任个，天堂挺惊喜的。对，新塞尔达我觉得非常的不错，很期待。你啊，对，新塞尔达是很期待，但是我觉得任天堂，哎呀，他压根儿也没有公布什么游戏，他除了一个任天，除了一个新塞尔达和一个那个口袋妖怪，好像就没有什么其他的了。足够了，好吗？哎呦，这塞尔达，这总之我对塞尔达非常期待。是，但是量有点不太给力啊。嗯，如果你不玩毕塞竟尔达或者不玩是口的，袋妖怪的话，这就，对吧？那毕竟小公司，那剩下的就只有索尼什么？毕竟小公司？你说任天堂毕竟小公司是吗？了。那毕竟小公司和索尼、微软比。人家可是当年在游戏圈，索尼、微软竞那这个是大蜜蜂，什么？大猫咪在群里已经疯了。啊哈哈哈哈！当年嘛，那当然了，但如今来看，任天堂成小公司了，这不过，anyway，我觉得这几个展会里面，其实所有的这些发布会里，我个人是最喜欢索尼的那个发布会。然后任天堂的发布会，虽然它两款游戏都很给力，但是它实在是游戏有点少。然后，假如说我对塞尔达不感兴趣的话，那可能它有一半的这个发布会，其实对我来说是没有任何意义的。但我觉得是我之前也不玩塞尔达，但是我看到这个塞尔达之后，我觉得非常的惊喜，我很期待。对，现在这个塞尔达成了好像目前网上期待度最高的游戏。对，这一个巨大的 comeback，哦，就是任天堂归来这种感觉，对，非常好。除了塞尔达，还有什么游戏你比较期待的？底特律还行。底特律，你知道底特律这个预告，我觉得有点太，怎么讲？太那个，有部电影叫什么来着？就是源代码了，你不觉得吗？有一点，确实有一点，是有一点。还有点那个蝴蝶效应什么的。对，然后我觉得这有点，怎么讲？这个类型的游戏不就应该是这样吗？就有这种感觉。然后他只是把它给用这种动画的形式给演绎出来，让你觉得很酷。但是我，anyway，它只是关于一个故事嘛，它只是一个跟故事有关，所以。我不知道，因为我是觉得这种类型的游戏从游戏本身上没有太多个感觉很新鲜的东西，但是从故事上讲，这个游戏还是蛮有意思。就是说，我会很期待他到底想讲一个什么样的故事，而且他这个介绍的这个人物就是这个机器人，他是给人感觉特别像《暴雨》里面的某个角色。对，具体到这个游戏来说，我会觉得，就我会很期待它在暴雨的基础上能有进一步的什么样的进化或者发展。你玩在，了双生吧？完了，我觉得双生没有暴雨好玩。对，就双生挺让人失望的，有点。所以我在想，是不是可以那个让。就是在暴雨的基础上面有一些进化。到故事本身的话，因为我只是对他这个题材挺感兴趣的。你刚才说像源代码，其实很容易像源代码在芝加哥嘛，这个在底特律离得也不是特别远。都在美国，嗯，对，我都在这个可以说近一点，都在湖区，隔壁州。哦，我是这么想想关于底特律这东西，其实我也挺感兴趣。然后这次的那个发布会放出来的这个演示视频吧，我觉得怎么说呢？其实里边应该还是有挺多东西值得期待的，但是我觉得应该把它分成两个东西来看，第一个是。如果你把他的这种，所讲的这种故事这种概念，
想象成电影的话，实际上对它的期待不会特别强，因为电影这种形式已经被用烂了，对吧？对对。这除非说它的故事确实讲得特别好，而且里边其实有一些可能，牵涉到那个哲学概念的一些东西，嗯，就是有些去反思，包括什么机器人和人之间的关系，这个是很多电影啊什么的文学这种经常探讨的一些话题，这种可能会牵扯出来一些有意思的东西。但是这种形式，如果我们不把它想成是游戏，它是电影的话，其实不是一个特别有突破性的东西。对。然后另外一点是什么呢？就是真正把它当作一个游戏来看，我挺期待的是它能突破以往，包括暴雨，包括双生，就是。在游戏性这个上面能做出一些突破，而不只是他在叙事的这种手法上面去做突破，就是他能真正能突破。你知道关于叙事这种类型的体验，特别是电影叙事的这种体验的，他在游戏性上一定会很弱，他不管怎么做其实都特别弱，现在没有特别好的突破。嗯，如果他们在，因为他们在这条路上已经走了挺长了嘛，就是他们一直在坚持走这种，那么如果说能在这方面做出一些突破的话，我觉得应该是一个很受欢迎的东西。嗯，反正我是感觉这一代呢，可以看得出来，就是说制作组是有点想回归暴雨的那个，就是他们做暴雨的时候的那种，就是说有更多选择，或者说有更多互动在里面。因为双生，很多人给了很差的评价，就是因为双生没有，就玩家的很多决定其实对整个情节的影响并不大，他最后其实就四个结局都是完全是在很后面的部分才真的有这样的影响。所以我首先我是觉得我估计这个新作呢肯定能够回到暴雨的那种形式，但是他就是说就像大伟说的，我觉得他可能在真的游戏性上可能不会有太多新的东西，就是我个人觉得。对，就是因为我也想不到有特别好的这种方法去就是有新的突破，然后所以反过来就是我比较担心什么呢，就是说你其实看他的那个宣传片你基本上已经可以预想到他这种游戏类型，一般就是属于我把所有的可能性全部选择一遍，就是瞎子过河一样的，我随便乱摸他总能过得去，然后总能把所有的全部都探索出来，因为你的选择就这么多个，他就摆在你面前的，他不是说成百上千的选择。对对对。那么导致的问题就是他这种方式的叙事性限制，还包括在你的选择的这个限制上其实就很大，你预想你猜都能猜得到，就即使我不是靠逻辑性，我纯粹是靠把所有的可能性都每一个选项我都选一次，嗯，这样也会把所有的这种结果都解开，这样就会变得没意思啊！我很担心它会变成这样，除非它有好的这种机制来避免这个问题。嗯，我觉得至少来讲，我们可以期待它是一个比较好看的游戏。嗯，对对对，像这种游戏，我觉得如果能够就是至少，就我觉得如果玩家愿意去二周目的话，我觉得已经算比较成功了。二周目，嗯，我觉得它的可玩性应该还是会超过双生的，就是双生有些玩家也是会二周目的嘛，因为它有四个不一样的结局，但是相对暴雨就差了很多，不就是相对比暴雨来讲，双生就很差，就是暴雨就很值得去多玩几遍。嗯嗯，什么仙剑做成这种电影形式会怎么样？呵呵。请大猫出来黑一黑。大猫都不在了，他估计还在弄他的电脑。先我们先无视大猫。可以啊，那这个话题留在后面请他黑。对，他估计就开始接着继续黑了。是，嗯，还有一个比较喜欢的，就是我还挺期待《战地一》的。啊，战第一。对，我因为我毕竟是射击游戏老玩家。嗯，然后这一代这个题材觉得很新颖，很不错。其实我觉得战第一
我自己的观察，我觉得最有意思的一个事情就是《战地一》的 trailer， 它的预告片做得很棒。对对，感觉请了新导演了，跟以往都不一样，特别牛逼。对，那个预告片做的真是太出色了，尤其是他跟那个《使命召唤》对吧，同一时期放出预告之后，然后《使命召唤》那个被喷的那么惨，我觉得也跟《战地一》做那么好有一定的关系。嗯，而且这个一战这个题材最近也是，就是说感觉就是稍微有一点点小小的火起来了。我刚前段时间刚在 B 站上看到有一个那个一战的纪录片 ，BBC 拍的，也是那种拍的很骚那种，请了新导演那种感觉，就讲一战，但是他中间插那种越战摇滚之类的。哎，其实我不太理解为什么游戏一直以来都似乎在忽略一战，就以前。你看以前所有那些游戏大家都在玩，都是说二战，很少有游戏描写一战。就我挺好奇这是为什么，是因为一战它没有什么我不知道它科技水平可能没有二战那么高，还是说就是为什么大家都好像不太愿意去描写一战呢？这我挺好奇的。没有啊，我觉得一战其实也挺有意思的，它可能武器啊各方面的水平没那么高，但是战役打起来还是很有意思的，而且战术什么的这些还是特别有意思的。说到这个的话，就是战略游戏做一战的在以往会比较多啊。是吗？嗯，对，因为怎么说呢，就是说如果在扮演单兵的层面上来看，一战这个就是戏份不是很足，就它不像二战那样，嗯，就是大部分时间都是两边蹲在战壕里边对推，然后就是冲出来跳对面战壕，然后对面冲出来跳自己战壕，戏不是很多。你也看过那个，你也玩过那个《勇敢的心》世界大战，对吧？嗯嗯，就他们大部分时间就是找掩体冲，然后挖坑，找掩体冲，挖坑，就他战术比较单调，是吗？对，但是从战就是从策略层面上来讲的话，一战，戏比较多，但是这种玩家毕竟是小众的，就而且就算是策略类，也是二战比一战要受欢迎一些。嗯，但是，我觉得如果就是战地一，把这个一战这个题材带火的话，我预言不久的将来有一个公司会把一战的题材做成动作游戏。猜一下是谁？会把一战的题材做成动作游戏，听着怎么像卡表啊？没有，不是卡表。嗯，育碧，想到了吗？很合理。刺客信条。因为很早以前他们的导演他们的那个监制就已经说了很有可能会把刺客信条做到一战，而且事实上刺客信条五里面已经有这种穿越戏，是穿越到我不知道它是一战还是二战，应该是一战。 Hello， 我从外星球穿越回来了。你能听见我说话吗？能听到，非常的清楚。现在你们说话也变得非常的流畅，我换了一台设备。哦，太棒了。嗯，好的，欢迎回归。我们现在在聊E3。啊，我刚才远远的在听，我听见有人说任天堂是小公司。好，我们这个话题已经过了。这是激励我从屋里翻出另一个设备跑上来的动力。你说你给王啊，说话要小心。可以。我们可以继续往下翻下一个话题了。我们现在在聊那个一战，我觉得孟非这个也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你的观点，就是最近那个战地不是公开了一个新作，就是战地的最新作是发生在第一次世界大战嘛。然后我
我就引起我一个好奇，我说为什么之前游戏很少有提有游戏就是涉及到一战这个题材？你看大家都在玩二战，都在做二战游戏，但是很少有人做一战类的游戏，这是为什么？就为什么感觉一战总是被冷落呢？哎，这个问题挺好玩的啊！我不玩战地，但是我想可能是因为二战带来的创痛更深，因为你知道一战的时候，虽然那个时候是平民，也就是也被卷入了战争，但是就是从这个战争的规模和惨烈程度来说，其实是不如二战的。而且毕竟二战在一战之后，大概我想想，二战应该是三几年、四几年的时候吧。嗯，就是实际上我们现在在的现代世界受二战的影响比受一战更多，所以我觉得这个大概是原因。但是现在为什么又开始走说一战了呢？我觉得是因为现在二战也远了，你知道，当初参加二战的那帮人已经老了，然后就是一战和二战现在对于新一代在做游戏的人，包括对于玩家来说，其实都已经是历史了，所以就无所谓了，就是。甭管它是一战还是二战，就变成是一样的了。但是如果你要是经过那个年代的话，你算一下年代啊，就是电子游戏开始崛起的时候，包括战地什么的这些刚开始做的时候，其实正好是那一代如日中天的时候，就是经过二战的那帮人，包括在二战期间出生的那个孩子，你想他们二战期间出生大概30年代吧。然后他们到那个时候正好是五六十岁，差不多，我的数学好像有点问题。所以你的意思是说他们正好是个最大的市场是吗？我的意思是说，就是一件事情，如果你有感性认识的话，你就会一直就是这件事情对你的意义就会特别重大。比如我们以 X 战警来说，万磁王本人对于纳粹集中营就有非常直接的印象，但是 X 教授就并没有，所以这个就是你知道当你考虑一件事情是不是重要，包括你在考虑就是题材选择哪一种的时候，我在想可能这种切身的经验会造成一些影响。但是现在反正他们都是历史了，都过去了，该挂的也挂了，就是当时做这些游戏的人，经历过二战的人，现在本身都成为历史了，就是所以就无所谓了。这只是我个人不负责任的想法。嗯，对，这观点挺有道理，挺有道理。就像就是前几年刚就是2015年刚刚做一战100周年，二战70周年，其实对现代的年轻人来说，100年和70年并没那么大差别。是的，反正那会儿他们都没生出来。对，为啥没有朝鲜战争？这个其实我记得那个，我记得早年是有一个的，90年代的时候有一个那个，对对，金山的决战朝鲜，决战朝鲜那游戏很好玩，我爸天天在家里玩。对，那个游戏非常的神。是的，所以是有的。丰田鱼同学有朝鲜战争，但欧美好像做这个朝鲜战争的比较少。嗯，你要是玩那个钢铁雄心的话，你可以打出朝鲜战争。哦哦，好吧，就有点像玩三国志有一个什么剧本是这个某个时代的一样。嗯，对。我觉得这还是从切身的角度来说，第一，这战争不打在他们家门口；第二，这战争对他们来说也没多光彩，他们可是被邪恶的社会主义国家打败了，这是一件很值得夸耀的事情吧？而且死了好多人。对，就是但就死人来说，就是其实并没有越战对于美国带来那么大的创痛，所以就是我觉得朝鲜战争是一个有点不上不下的，这可能是为什么就是做他的人少。当然我这仍然是无责任的揣测。说到这个那我先说。说到这个决战朝鲜的话，我倒觉得现在的制作者如果想做历史题材，可以跟这个游戏学一下。就是决战朝鲜这个游戏的主线部分是虚构的，就是有一个虚构的主角和他的虚构的所有同伴，然后去打的战役打到前期是跟着历史走的，打到后期之后你可以打出那种就是虚拟结局，就有些虚拟结局是具体的我记不清楚了，有些虚拟结局可能是把美军直接推下海之类的，但是在中间它有一些这种 bonus 关卡。他会让你扮演就是历史上真正存在的人，比如说黄继光，
邱少云这样的，嗯嗯，真的可以扮演。然后他们的结局一定是和历史上一样的。对，但他们都死了，所以扮演他们到底有什么好？对，体验你确定杀他们都是真的吗？体验自杀的快感。就不能扮演点活着回来的人吗？就这样，就是因为这些是英雄嘛，所以插这游戏的一个好有意思的地方就在于说，我用一些虚构的人物来满足你这个就是全程参与改变历史的这样的一个感觉，然后又让你去扮演你耳熟能详的这些英雄，在附加关卡里面。不过我话说，我觉得啊，就是说，嗯，虽然欧美确实对这个朝鲜战争题材涉足的很少，但是我觉得朝鲜战争对于国内的人来讲，其实是一个非常值得描写的题材，因为太多太多有意思的故事跟背景，而且那个朝鲜战争那代就是参加朝鲜战争的很多老兵应该都还活着吧，就可能不多了，但是那个历史并不是这么远，就远到可能大家都就已经没有活着的人那种程度，而且那个战争非常惨，就是对于中国来讲非常惨。就是包括你看最近不是那个高晓松还在聊这个朝鲜战争嘛，然后很多人就是现在在翻朝鲜战争的这个老底，用现在我们的这种道德价值观来看那场战争。对啊，这更说明在我国有必要认真的发展历史学学科。你看看现在流行的这些东西，多么的没有历史感。是的啊，我作为一个历史系的人，那个、就是看不下去啊。是，请看我在群里边发的这个链接，这个纪录片。对，而且但是说到朝鲜战争在美国的情况，我去年的时候亲身经历了一个事，就是让我觉得美国人已经忘了这件事情了。嗯，是这样的。我的女朋友在一个中部的一个法院实习，她是他们那个法院女朋友，法院就是说这个就很难的见到一个外国人啊，很难的见到一个这种亚洲人。然后有一天她的一个同事就说，那你是这个中国人，就是反正都是离韩国也挺近的嘛。他说他在整理他们家他爸爸的这个他父亲的这个东西的时候，发现一个老勋章，这个老勋章上面就是有一些方块字，他就说那请问就想到那反正难得认识一个中国人，就是不是能够请你看一下这个是什么。我那时候看了那也不知道那是啥玩意儿，然后就给我看，我找一下图片啊。然后这个是一个勋章，然后上面有一些韩国字，那美国人反正分不太清楚韩国字和汉字。嗯。然后但也有几个汉字，就是汉字写的是625，一下叭叭叭叭叭。然后我就根据这个625这个线索在网上查，然后稍微等一下我上个图，找不到这个图了。嗯。没有，你先说，这是个什么东西？嗯、是这样的，就是这勋章是，他父亲做美军去朝鲜作战的时候，作战结束之后，朝鲜韩国政府发给他的，就是相当于说叫做朝鲜战争服役纪念奖章，就是如果翻译过来是这样。嗯，我找一下啊，这个哈哈，你在这儿说到这个话题正好，我那个，我也上个图，我先把话筒关了。好，那个，好，请上图。你们这个跑题王啊，现在跑到朝鲜战争来了，你这让我往回怎么拉？嗯，不用了，不用了，就这么顺着下去。一会儿我拉回来，你们先把图都上完，然后我把话题拉回来。你们上图就不说话了是吗？等会儿我找图呢。我又回来了。哇，好。嗯，现在是在录，然后你们现在在给我增加工作量的，到时候我还得把这些空白都得剪掉。靠！你看到我发的图了没？看到了，看到了。嗯嗯。讲给抗美援朝功臣。对，这是左边的那一个，右边的那一个也是抗美援朝的。
那个左边那个是53年的，右边这个是51年发的，嗯，对，这两个都是我去吉大交流的时候在他当地的博物馆玩，然后他那个纪念品商店里卖的，一个大概才20块钱。啊，这是真品还是复制品？这是真的，这是真的，但对于他们那边的人来说，这个东西很多。你想东北啊，就他们不新鲜，但是我们还是很新鲜。真的才20块钱。对啊，对啊，我超级值好吗？我还淘了一套麻衣神像全书呢。那这不是重点。人家拿命换的东西，你花20块钱就买过来了。哇，那个风咸鱼，你姥爷很了不起。其实这个章中间的一个，我奶奶应该也有，因为我奶奶当时也去抗美援朝了，但是她不是去打仗，她是文艺兵，她是去慰问。我还在她日记里面找到了这一段，等过会儿录音结束了，我再去翻一翻她的笔记。嗯，好的。然后我的那个照片就是这样的，他跟同事拍的，基本上就是正面一个朝鲜半岛两颗子弹，然后背面一些韩国子弹，有625三个汉字。嗯，然后这个625上面下来就是625事变从军纪章，底下四个大韩民国，然后这个我。跟他就是告诉他同事之后，然后就觉得说，这个大猫你哼哼歌时，要不就先把麦关了。哎呀，不好意思，我难道没关吗？你给人家给完来一个 BGM 是啥意思？可以，我帮他配音，不好意思，嗯，不好意思，你继续。嗯，那你要说话是记着开麦啊。嗯。对，基本上就是这个样。然后你就想想看，这只隔了一代人，就是他父亲的东西，然后他已经不知道这是哪来的，是什么玩意儿了。嗯，我们把话题往回扯一点啊。那个好，既然在说历史，我想说一个那个一个小小小的题外话，就是关于这个战地，这个战地一不是不是，这对他是战地一，好奇怪啊，嗯，就是说战地一，战地一代 ，anyway， 然后那个战地一，他不是在第一次世界大战嘛，然后他就有人在采访他们的制作人是为什么会想做一战题材，然后他们制作人说了一个观点非常有意思，他们说现在的年轻人几乎都忘了第一次世界大战，好像觉得世界大战只有第二次。所以他们打算做一款游戏，能够让现在年轻人重温那段历史，然后大家可以重新想起原来在第二次世界大战之前还有一个第一次世界大战。嗯，我觉得他这个想法很逗，你知道吧？因为你想，第二次世界大战之所以叫第二次世界大战，就是因为它是第二次发生的世界大战，它有一个第一次，好不好？然后大家都，然后现在美国的年轻人都认为，就是说世界上只有一次世界大战，然后叫第二次世界大战，这是什么逻辑？不，亚文，我这个事情是这样，其实历史学家更能理解这种处境，就是好多时候一件事情它就是它发生了，你把它写在历史课本上，和你旁边的人真的知道它是不一样的，就是有一些历史事件是会在，是会随着了解它的人不在了，或者是了解他的人不再有说话的这个权利了的时候，这些历史事件会失去意义。这也是为什么就是每一代人都要书写自己的历史，就是你在书写历史的时候，你会把对这一代人重要的事情拿出来重新写一遍，不是因为你非要写这些事儿，而是因为你希望重新赋予这些事件以意义。因为你知道这个历史总是要不断被人讲述的，所以我想他的意思是说，就是大家都知道第二次世界大战之前肯定是有一个第一次，要不然他不会叫第二次。对。但是因为一次大战离得太远了，就是好多人，对于好多人来说，他实际上就是不存在，就是因为这件事情对他来说丝毫没有意义。就是我相信其实对现在大多数中国人来说，不管是第一次还是第二次世界大战，对他们来说都没有意义。这个一次世界大战和二次世界大战对他们的意义，还不如撸啊撸停服的意义。你知道，我发现我自己非常忽略一战是从什么时候开始？不是，是从2007年还是2006年？我来澳洲读高中的时候，然后我在澳洲读高中时，然后他们就教那个就是一战的一段历史，其实是因为澳大利亚参加了一战。所以他们会讲澳新联军怎么去就是
包括现在他们都有这个所谓的 Anzac Day 嘛，就是那一天会放假，我有点像国内建军节这个概念。然后他们就讲很多那个时候的历史，一战的时候他们参加一战时候的历史。然后我记得当时我就觉得很无聊，因为我觉得一点就是那种 relate 的感觉都没有，就很陌生，然后又感觉很没有兴趣了解。他们像他们就说很多，比如说一战时候就是有这叫什么 trench foot， 就是在那个战壕里面走来走去，然后那个脚就会烂掉或怎么样，因为那长期泡在泥里嘛。然后讲很多说一战时有多么残酷，那个条件有多差，这种情况。然后我就发现我真的就是说听他们讲的时候，我就觉得那东西很陌生，就从来我在国内也没有人跟我，当然战壕战多多少少都有，但是你从来就没有一个太深的印象。然后他们当然了，我们国家本来也没直接的参加一战，对对对，所以就那个时候我就发现好像跟咱们没有太大关系这种感觉。可是话又说回来，我觉得这次战第一他真的是在还原史实吗？其实现在这些历史游戏重写历史，然后虚构历史，瞎编历史。我不是说故事啊，我是说里面这种战斗，因为他现在只公布了多人对战嘛，然后我就看到我就很陌生啊，就是首先你看那个热气球，不是热气球，像什么气艇，就是那种很大个在天上飞的像气球一样的东西。飞艇是吗？对对对，那个东西是一战真的存在的吗？那个时候好像真的是有的。那个因为我记得之前看一部英剧叫什么来着，是写那个时候的。就是在那部剧，那部剧就是写一战时期的，然后里面当时就有出现飞艇啊，飞艇这个东西非常的酷。对啊，就是这次战地一里面很酷的一个设定，就是你可以招出飞艇来，然后玩家还可以操作这个飞艇，还可以驾驶飞艇，然后那飞艇巨大，然后在天上突然出现，就像一个航空母舰一样，然后可以在地上进行攻击，然后一下就会有一个相对压倒性的优势，然后紧接着飞艇如果你还当然敌对的那个敌人可以攻击那个飞艇，然后飞艇会燃烧完之后坠落到地上之后，那个残骸可以彻底改变整个战斗地形，比如把房子压倒啊，或者把整个那个残骸变成了一个新的一个地图一样那种感觉，挺酷的，非常有气势。所以我就觉得很好奇这个东西，因为我是听到过很多关于飞艇的这个传说或者故事，但是我一直觉得它很，哎，我不知道为什么我一直觉得它好像很不真实，因为它跟你个人是不 relate 的，就是它对于你个人来说，目前你还没有感受到它的意义，就对。这个是一个方面，然后另外一个就是在那个预告片里面出现了一个拿着喷火器的那个步兵，然后他是穿着那种有点中世纪骑士的那种装甲，我就觉得说这个东西是不是有点太 fantasy 了，就真的是一战的时候有这样的兵种吗？其实一战的很多东西到现在已经成为 fantasy 游戏的题材了。对，我就觉得这个战地一就给人感觉有点像 fantasy， 不太像是一个非常写实的一战的这么一个游戏。对啊，就是因为它那段历史已经过去了，已经对现在的人来说没意义了，所以它其实就是这个其实和我原来写的那篇论文很像，就是你知道德鲁伊他是奇幻中间的一个，就是他是 D&D 里面的一个职业，但是其实他本来是真实的宗教来着。就是，但是他被基督教灭掉了，然后灭掉了以后，像这样的宗教就会成为后世这个，比如说女巫，然后所有的异教徒，所有邪恶的东西都会堆到他头上，就是他慢慢就从一个真实的东西变成了一个虚拟的东西，就是这个其实有点像这个一战，现在同样也成为 fantasy 的这个主角，其实还是因为就是现在就德鲁伊和多伊德教的例子来说，因为
已经，因为当时他的那个这个教是口传系统，然后他的所有祭司都给杀死了，所以就已经没有活着的德鲁伊教徒了。就现在有自称德鲁伊的人，但他们都是新德鲁伊教徒。就是你知道他对当时的人完全失去了意义，所以他就成为 fantasy， 成为文化想象和文化记忆中的一个部分，就好像现在的一战一样。所以我们是不是可以聊聊魔兽了？德鲁伊是真实存在的是吧？是真实存在的，就是那个就包括那个什么胡继生啊，什么什么什么穿着白袍月夜在树下这个做一些阴暗的小仪式啊，这些都是真实存在的。哦，那新德鲁伊教跟暴雪有关系吗？并没有，新德鲁伊教崛起的时候，那个魔兽世界还没做出来呢。但是我觉得就是这个德鲁伊这个职业的设定很多跟都伊德教是直接相关的，就其实他们英文都是注意，但中文翻过来不一样。哦，好吧，那暴雪的魔兽世界有没有增加新德鲁伊教的教徒啊？我不知道，反正现在这些新德鲁伊教的教徒还在，就是这个新德鲁伊教跟过去的德鲁伊教当然是很不一样的，之前的德鲁伊教是要献人祭的。就是你懂，就很生猛的好吗？异教其实是很生猛的，就是黑暗了起来了。对啊，但是现在的新德鲁异教就没有这个，更像是一种哲学，就是我们跟自然和平相处啊，我们一种自然的方式生活啊，我们不吃肉啊之类的这种怪怪的东西。他们现在还会在英国的那个巨石阵那边定期聚会，就你去网上搜还能搜到一些莫名其妙的图片。行，我们总算可以开始聊魔兽了。这个E3的话题先到这啊，然后到时候我们一会儿如果想聊再继续。那个，我们先回到今天的正题，就是我们来要聊聊魔兽电影。上周四我刚刚看完魔兽电影，然后我想怎么说呢？我先说说我自己的观影感受啊。首先我觉得这个电影在网上，就是你知道尤其是欧美很多很多差评嘛，然后平均的好像评分才26分还是20几分。首先我是对这种这么普遍的差评我是完全不能理解的，因为我觉得这个电影没有那么差。你知道魔兽在那个烂番茄的那个网站上的评分它比 Pixel 还低，比那个就是你们知道 Pixel 是哪个吧？你知道 Pixel 是哪部电影吧？那电影拍得很烂，然后它比那部电影还低，我觉得这完全不科学。那另外一个就是，而且出现很多差评，有些差评是这个人完全没有看过魔兽电影给了差评，跟风的。对，这个事情非常非常诡异，我不太想阴谋论啊，但是我是觉得这个事情很吊诡，就是说为什么会魔兽遭到这么严重的这种差评攻击，确实有点奇怪。然后另外一个，如果你上那个 YouTube 上看，就是你看那些 YouTube 主播他们自己评魔兽电影的话，包括电影的那些主播，不是游戏的主播，游戏主播肯定都一般都说好，但是如果说电影的那些主播他们就是从电影的角度来分析魔兽这部电影的话，基本上也都是给个70多分到80分的水平，就是说这个电影有它的问题，甚至问题还很多，一会儿我们可以单独再说。但是这部电影绝对不是一个不好看的电影，绝对不是一个就是说直播为标价的一个电影，所以它还是过及格线的，这个是绝对没有问题的，远远没有那个网上说的那么差。所以如果你们现在还想去看那个电影而且不想被剧透的话，现在可以暂时不听了，然后反正我们今天这期也会录音，然后我们接下来会严重剧透，所以对，给你们现在今天可以尽情剧透是吗？对对 对，所以接下来给你们打个预防针，然后你们现在可以啊，对吧，该看电影看电影去了，而且这个电影特别适合在电影院看，所以啊，行，我们接下来要开始聊了。那好，我说我自己的感觉啊，我觉得这电影我自己能够打分的话呢，我打75分。他拍的，哎呀，这个事情让我觉得特别蛋疼，因为这个电影是什么呢？是很明显这个导演其实是有能力把它拍好，而且是很想把它拍好，但是正是因为他是一个魔兽粉丝，所以他就把它给拍砸了。我不知道看了电影人能不能理解我说的这个意思。就是他犯了很多电影里面不该犯的问题，就是比如说吧，假如说你是一个魔兽粉丝，然后你知道魔兽的故事，
然后你很想告诉世界所有人说魔兽是一个什么多么宏伟多么伟大的故事，可是这个时候你只有两个小时时间把这故事讲清楚，那你该怎么拍呢？然后对于粉丝来讲呢，他就会有一个心情，就是说我尽量能塞多少东西就在里面，就塞多少东西在里面。我觉得这个也很重要，那个也很重要，我就把这些东西尽量能塞就塞，虽然肯定不可能两个小时把东西都塞进去，但是我还是想尽可能把这些东西都还原。可是这就问题就来了，魔兽的这个故事吧，就这期明显就是属于太多太多的铺垫，然后使得这个剧情太散，就是而且尤其人物实在是太多了，就是你发现这个片子有一个最大的问题，就是它没有明显的主角，不管是杜洛坦还是那个洛萨还是就不管是人类还是那个部落是最大的亮点，然后但是人类它也有很多人类的戏份。其实我觉得如果这部片子能够把它拆开来，或者是说把它的某一方的部分戏份删减掉，然后让另外一方可以更充实的话，这部电影其实评价还可以更高。嗯，就这个片子其实我看了，就是我的感受是就是我就是怎么说呢，这个电影开始之前我坐在电影院的时候，我有一种看 VGL 的感觉，你知道，就是那个我去看的是晚上9点场的，但是场里是满的，就是一看就知道肯定是坐满了玩家，看形象就知道了。然后那个看形象就知道，好，你这高端黑。对的，看形不开炮就难受。然后就那个电影黑下来，一开始就是开始那个暴风城出来的时候，就是我觉得这个其实是一个，就是这个电影给玩家提供了一个互相定义身份、互相连接的机会。但是从电影本身来看，我觉得它不是粉丝向的，而且就是你知道电影的版权跟游戏的版权其实是分开的，就是这个电影本身走的这个路线，就是这个电影其实我觉得可能也和他拍了10年有关系，就是你算一下啊，10年前他刚开始拍的时候，其实那个时候魔兽属于刚出来一小镇的状态，所以那个时候他在遵照这个小说的剧本在写是可以的。如果那个时候电影很快做出来的话，就是这个按照现在我们看到的这个剧本，它会成为你玩魔兽世界非常非常好的一个背景，因为它相当于前传，就是这个电影里面出现的所有人物其实跟我们真正在打游戏的时候就是并没有特别切身的关联，因为它讲的是杜隆坦的故事。我先问一个问题，那个大猫你跟我说一下，你魔兽到底玩过哪些魔兽的作品？魔兽世界。那魔兽世界哪几个版本呢？魔兽世界，我想想，我应该是我很早就开始玩了，但是我从，我想想，那个是7.0吧，我从70年代开始慢慢的打，然后现在偶尔还在打。那德拉诺之王有玩吗？德拉诺就玩了一点点。就我其实最喜欢熊猫人啊，这个你考虑到我一向的秉性，你应该也知道，我肯定是最喜欢熊猫人的。顿时感觉没有共同语言了。对的，对的，对的，你们可以尽情的鄙视我，但我就是一个自豪的休闲玩家。好，就是我为什么？我现在上魔兽的这个动力之一，还是去我的那个农场里面把菜收了，以及安抚一下我的小狗。我估计魔兽的制作人听了会心里很伤心。作为资深休闲玩家，我很自豪。Anyway， 我为什么问这个问题呢？是因为你说他不 relate 玩家这点，你知道吗？因为魔兽首先电影的故事讲的是魔兽争霸一的故事，它是有点把魔兽争霸一跟魔兽争霸二给融合了一下，然后做了这么一个故事。然后第二个呢，魔兽这部电影里面有大量影射后来魔兽世界里面的情节和场景，比如说里面有一个很有意思的人物，就是那个 Grona 就是德拉诺之王里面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角色，然后那个杜勒坦也是德拉诺之王里面很重要的一个角色，所以其实他是 related 玩家的，而且他还把现在很多魔兽世界的东西还揉进去了。但是就我那天看的那一场来说，就是我觉得我身边的玩家
首先大概是因为他们的年龄层次，可能他们比较年轻，因为我看电影的那家影院本身离大学很近，所以可能大多数是大学生，但从年龄来判断，他们应该不会从那个魔兽争霸时代就开始玩，所以他们估计可能这个就是他们开始的时间只会比我晚，不会比我早，所以对于他们来说，他们不知道这个东西是和这个魔兽之前的这个老游戏相关，就如果他们只是单纯的魔兽世界玩家的话，那我好多人我在玩的时候，不是我在玩，我在看电影的时候，我就听见后面有一个男生一直说，诶，什么鬼？为什么血精灵？为什么没有血精灵？为什么没有？有啊，有出来，不是血精灵没出来，但是高等精灵有出来。对，血精灵没有，对，那个暗夜有出，不是暗夜，不是暗夜，那是高等精灵。一定要上线，啊，那是高等精灵，那不是暗夜。暗夜在这个故事线上还没有出现，还没有正式登场。哦，对对对对对对对，你说的对，因为世界树还没污染，你说的对。对，这魔兽争霸一的故事，按道理来说，以游戏的版本来讲呢，这个时代只有兽人跟人类的冲突，连矮人什么的其实都还没有加进去，这是为什么它糅合了一些魔兽争霸二的剧情在里面，就是因为。这个电影的最后不是莱恩国王死了以后形成了联盟嘛？那在游戏里面其实不是这样的，游戏里面是在魔兽争霸二的时候，就是人类被打得一塌糊涂，然后往北边求助这洛丹伦，那个时候才一点点形成了联盟。其实在时代上有点不太一样。对，而且这个也是我另外一个想吐槽电影的一个地方，就是电影把这个故事的节奏推得太快了。就是魔兽它其实是一个战争电影，然后一个战争不可能就是说一晚上就结束了，或者是只发生在一个星期里，但是魔兽电影就是说它把这个时间给变得很模糊，然后让人感觉这个时间发生的很快，就感觉刚刚开始它就结束了，就有这种感觉。但我又能理解导演为什么会这样做，是因为的确他首先第一个魔兽争霸一里面的故事它没有什么太多事情发生，就是魔兽争霸一因为当年它的第一款作品嘛，那个时候的故事也没有像现在那么丰富，然后出现的角色也没有这么多，然后其实就是兽人跟联盟啊，不是兽人跟部落，然后突然开始打，然后它也没有那么多很详细的这种描写，所以其实从题材就是它取材来讲它没有太多可以取材的东西，然后他把它拍成电影之后又要糅合很多东西进去之后，就你就会感觉它是基于一个很空的东西，然后要想把它拍成一个很好的东西，其实我觉得是挺难的。而且我刚才其实还想说一点，就是我不知道你有没有这个感觉，但是我看了魔兽以后，我觉得它其实是按照魔戒的那一套在拍，就是我看完这一部以后，我已经可以开始期待接下来会有第三部，会有第二部，会有第三部，而且我觉得这一部与其说它在讲一个就是英雄的，就按照正常的片子的思路来说，它应该是有一个英雄的这个崛起或者是衰落，就是它一般应该有一个固定的主角，但它没有。对，所以它我觉得它是走世界创造路线，就是有点魔戒的那个感觉，就是我先把这个世界这个 setting 给你放在这里，然后我的第一部可能不怎么精彩，但是之后如果票房好的话，我可以拍第二部。如果票房好的话，我可以拍第二部，然后可以拍第三部。就是我看到这个电影的时候，我的感觉是，尽管没有人宣布它是系列制作中间的一部，但是我觉得它第一部拍成这样，它一定是一个系列片。对对对，这个电影最大的问题就是它太多伏笔了，就是太多 setup， 然后很多 setup 它没有一个给都没有给一个结果。所以其实他的观影感受，对，他的线都没有收，对，就是，都没有收，就是，对，所以就你感觉是他把一个网织了一半，然后呢他就放在那里了啊，对对对。而且你知道他这种做法其实挺冒险的，因为万一他拍就是票房不好呢，嗯，对吧。而且其实我还是想说一点，就是说那个我其实还想说一点，就是说关于魔兽这个电影，哦，对，刚刚你提到它很像魔戒嘛，对吧？然后其实导演就是那个 Dunkins， 他之前拍过那个《源代码》跟The Moon， 其实本身是一个很新的一个导演。然后他就说过他拍这部片子的时候，他对这片子定义是魔戒加那个《权力游戏》。啊，
难怪。所以你会发现他，但是我没感受到《权力的游戏》啊，因为你，我估计你没怎么看《权力游戏》的电视剧，它非常的像《权力游戏》电视剧的拍法，因为电《权力游戏》电视剧，尤其你看最，我只看了书，尤其你看最近这两季啊，特别明显，就是几条线穿插着来，就是这个镜头是这条线，就比如说艾雅的主线，然后马上就切到下一个镜头是那个，嗯、比如说那个。那个小恶魔的主线、嗯、然后啪、啊、就为了呼应他书里的那个 POV 嘛，然后马上又下一个镜头又变成 Snow 的那个主线，然后几条线穿插，所以你每集的电视剧都可以看到，就是说有几个不同的线在同时进展，在滚着往前走，就是穿插穿插穿插、嗯、然后大概有三四个线，只有可唯一有可能就是说可能这一集里面某个线没有出现，比如说可能这一集完全没有讲 Cersei 在 King's Landing 的那些故事，他可能只讲了其他那几个线。可是问题来了，就是说他之所以可以这么拍，是因为他这一整季一共有十集，他可以在第一集埋下一些伏笔，然后在第二集再把这伏笔给拽回来，就是给你一个结果。可是电影不行啊，电影你只有两个小时时间，你这么拍就会变成一团乱七八糟的东西。嗯，而且我觉得他有一点真的是，就是真的是完美的再现了，就是指环不是指环那个权力游戏的一个精髓，就是权力游戏里面没有特别明显的主角。我觉得权力的游戏里还是有集团主角的，对，有一推主角，但是没有特别的某一个单个主角。然后魔兽电影几乎就有点像这样，就是魔兽有几个人很明显是主角，但是没有某一个人是绝对重要的一个中心人物。我觉得这个对于电影来讲，就是对于一个两个小时的体验来讲，它是一个问题。就是它证明了其实像权力游戏的那种拍法不太适合拍成电影。是啊，我觉得权力游戏还是拍成电视剧比较好。对对对，我觉得他那种拍法如果拍成电影、嗯、太散乱了，因为玩家会跟不上的、嗯、因为你前面乱七八糟几个线同时织网在铺完之后，等最后就每个线你都想给个结果，然后那玩家基本就属于懵逼了，对吧？那就是你不是玩家，观众。所以是这个电影。魔兽世界，因为我其实看了小说，就是我完整的看了小说，所以就其实从小说来看，它是传统小说的写法，就它还是有主角的，就萨尔是绝对的主角，这个，所以从这个角度来说，我非常同意你的意见，就是你要是用这种 POV 的形式来拍魔兽的话，会拍得很奇怪，而且最最主要的是，《权力的游戏》本身是作为小说出来的，就我们得考虑一下媒介的问题，嗯、就是玩家在。读者在看《权力的游戏》的时候，我也看《权力的游戏》，我看书，我是大粉丝。但是这个就是我看那个的时候，我不会特别有代入感，因为你知道那是书，我知道这个是有关狼家倒霉的故事，但是我并不会把自己带入到狼家的身份里去。可是你在玩游戏的时候不一样，就是你游戏里面，因为你毕竟是要扮演，对吧？就是 MMORPG， 你后面是落在 RPG 里的，你是落在 Roleplay 这里的。所以玩家其实对于游戏本身它是有代入的，所以就是这样的话，玩家期待的电影应该多多少少能让他们能 relate， 能让他们有代入感、嗯、而不是说你给我搞一个世界布景出来，这算什么鬼，对吧？嗯，就是其实玩家期待的是能够看到一些让他们会心一笑的梗，比如说你看我叫 MT 这么流行，我觉得就是因为他用了很多让玩家会心一笑的梗，就是其实你说他有毛剧情，他打个本儿打个本能打两季，这魔兽世界这部电影有啊有啊，像鱼人，像那个变羊那点儿，都是让人会心一笑。但是他的点都是很小的点，就是怎么讲呢？就是你看我叫 MT， 他的主线其实是其他玩家都能 relate 上的，嗯，但是魔兽世界这个电影的主线，其实大多数玩家是蒙圈的，其实大多数玩家不是那么了解魔兽，就是魔兽世界。的前传的历史，就你知道，在这种情况下，如果玩家觉得很难 relate 的话，就他们就会觉得被欺骗了。就是这个本来是我们的游戏，但是电影拍出来感觉是他们的，而不是我们的，这是一种很奇怪的失落感。什么意思？嗯，就是怎么说呢？这个电影我看的时候，就是我觉得。
我看的时候我是以两种心情看的，一种是以玩家的心情，就是我作为玩家来说其实是略失望的，但是另一种就是普通观影人的心情，就我觉得这个电影其实好看啊，就是它确实没有那么差，它其实是一部还蛮好看的电影。你要说它不是魔兽题材，它是其他一个什么题材，我也可以在豆瓣上给它打个三四星，就是它不差，它作为电影来说不差的，这个也它也有娱乐性，但是作为玩家来说，我觉得我的第一人称代入呢，你这想太多了吧？你这个他的媒介都不一样。我觉得我没想多，就是你哪怕是拍成电影或者做成电视剧，你也仍然可以安慰玩家的代入感。但是我觉得这一部电影并没有能够安慰玩家代入感的地方。而且我这点我想说一下，就是说魔兽它游戏它也不是 POV 的形式。就是虽然魔兽世界在一开始有打算做成这样，但它后面的发展很明显是不再往这个方向走，而是让它变成一个像大主题公园一样，它的角色还是玩家以外的人。他没法走那个 POV 的这种方式啊，他就作为 MMORPG 来说，这个媒介就决定了这种方式，他的工作量根本就没法控制。我觉得 POV 这种方式其实还是以文字为媒介的时候最好。所以就是我始终不怎么看《权力的游戏》的剧，尽管我知道那是很出色的一部剧，但是我觉得总是就是他的书已经把他的这种怎么说呢，已经把他的精华发挥出来的时候，我就不大愿意看其他，就转过媒介以后，因为它是一种新的形式，它新的形式又会影响内容，所以我觉得其实跟看书的体验还是不一样。但我们就说回魔兽，就我觉得魔兽这次采用的形式，就电影的这个形式和它的内容和它作为一部怎么说呢，和它作为一部寄托了玩家巨大希望的这个游戏电影的这三重身份中间其实是有冲突的，就我觉得这部电影并没有把这个冲突协调好，所以就是在看完以后，我其实在豆瓣上给它打了四星，但是我打四星的原因是一，它像 VGL 一样给玩家提供了一个这个 identify ourselves 的机会，这个很重要，玩家聚会对吧？对啊，这个很重要。对对对。然后第二是。就你知道我去看魔兽之前，我看到一条新闻，我觉得蛮逗的。应该是北京这边还的一家创业公司吧，就是那个有，就是他们那个人事部有专门开出一张那个通知来，就说这个所有有100级以上这个部落这边玩家号的人可以去人事部登记一下，当天下午放假，然后他们看完电影以后电票可以报销。赶紧买个号放假。他那上面没有明确的写部落，但他有写部落这边的几个种族，什么血精灵100级，然后兽人100级，这个牛头100级之类的，这些就完全不顾联盟玩家的心情。但你知道，就通过这个你其实能看出来是魔兽这部电影放出来，是玩家就有了一个这个，就你知道这个就有了一种这个社群的感觉，有了一种这个重新定义的机会，也有了一种联系其他玩家的这个契机。我觉得这一点非常非常重要。但是就是你要就电影本身的素质来说，其实它也是不错的，可是我觉得它并没能满足就是我作为一个玩家对它的期望。我先吐个槽啊，你在豆瓣上评价评四分，然后四分的原因竟然不是电影本身啊。对啊，你这好不敬业啊，不是，你这好不专业。我觉得非常专业，从我的角度来说，我当然要你评电影，当然要看电影本身怎么样，怎么能参考电影以外的因素。也不能说完全和电影本身无关啊，让我把我的评语给打上来，我觉得你对我的批评是不公正的。就是你个人有个人，你刚才自己说的嘛，你说的嘛，然后就是说你给四分的原因是因为他我说有两个原因，其中之一是因为他给了玩家 relate 的机会，后面还有别的。让我把它登上。然后你们可以先说。对，然后关于这个打低分这个原因，首先确实是因为这个电影本身的原因，就是说他没有把故事讲好，
然后他的人物有点太弱了，然后他的那个、就是他其实很哦，这点我必须得说一下，就是电影的所有部落的部分做的都非常好，弱点是联盟的部分，就是说他的真人戏份实在是乱七八糟，就而且是这几个角色都没有拿捏好，我觉得是因为没有给够充分的量和时间，可能你在反正导演的意思是原先要拍2小时40分钟，后来被剪掉了40分钟，那我不知道他就算他再加40分钟，他是不是也能够足够把这些人物丰满，更何况他这里面还加入了一个非常奇怪的爱情故事，就是说我觉得那个洛萨跟 Grona 两个人之间的那个爱情戏份完全是可以删掉的，就电影为什么一定要有 romance 呢，就哎，我就觉得这太好莱坞式的想法。这个我想说一句，就是演那个兽演半兽人妹子那个妹子太美了，导致每次她一出镜我就开始这个。对对对，我就开始我不想看其他人了，你把其他人戏份都删了，我只想看他。但我就、我就觉得他的存在很尴尬，你知道吗？就尤其他跟洛萨之间。其二句就是，你说你说你如果严格的从 DND 的角度来说，就是我们知道魔兽世界不是 DND， 但他基本他还是遵守了一些 DND 的基本规范。但是我们从 DND 的角度来说，半兽人的智力是有缺陷的，好吗？这个兽人种族智力天生减二，这个体质还是力量加二，这个半兽人的智力是低的，所以就是他营造了一个这个天资聪颖的半兽人妹子，这是不科学的。半兽人就算再怎么跟德莱尼混，这个由于兽人天生的种族天赋，他的智力是低的，是低的。我先说一下，那个这个电影里的设定不是跟德莱尼混的，是跟人类混的。哎，不对啊！我记得在电影里他有说是跟德莱尼生出来的，这个我记得还挺清楚的。没有电影这个按道理是改了的，而且他们在暗示麦迪文是那个 Grona 的父亲，好奇怪。对，他们电影这点是改了，有点那啥。然后，但是 anyway，我吐槽的不是他们改的这部分，我吐槽的其实是他跟那个洛萨那个爱情太突然，你知道吧？就而且是他最不该。描写他们俩爱情的时候，他描写爱情就是 Grona 不小心，不是他的一个错误，然后导致这个洛萨的儿子被杀，然后紧接着他们俩见面之后，洛萨一点埋怨都没有，俩人直接陷入一场爱情。对的，我当时觉得这一段非常的奇怪，他这两，我真的当时我尴尬症都快犯了，我说啊天哪，这发生什么事情了？哦，你把我儿子弄死了，我们俩在一起吧。什么逻辑？哎呀，我的天哪！我当时尴尬症都算了。哎呀，天哪！不过就当时就那一段，我当时也觉得很尴尬，就是确实是不大能理解人物为什么那么突然。但我觉得你要非说的话，他还是能说得圆的。就这个，首先他不是直接责任人，并不是他亲手捅死了对方的儿子，然后这个是间接责任，我只能说洛萨情商太高了，是不是非要归到他头上，还是另一回事。然后其二来说，我想洛萨那个时候可能本身也是需要安慰的，就我们知道啪啪啪本身也是安慰的一种有效的形式，这个我当时自己的脑子里是这么对自己解释的。当然我也觉得这一段很突兀，你要知道那个时候 Grona 还本身还有一种负罪感呢，觉得说哎呀你儿子因为我死了，然后对方说哦 ，it's alright， 然后我就觉得、哦、天哪，哎呀，反正这个神展开，我觉得这个是电影一个最 low 的一点，最让人无法。然后电影还有另外一个让我最不能接受的是那个最后黑手的那个对决，就是洛萨跟黑手决斗的时候，然后直接被那个谁罗萨砍了一下下面，然后紧接着就死了。对，这死的也太突然了吧，兽人的体质加成去哪了？而且哎呦我的天哪，我说人家好歹也是部落的大酋长啊，你至于给人家这么快的一个死吗？对啊，就觉得那个战斗的地方感觉就像是硬被剪了似的。对啊，就一下，这个就一下啊，这就好像你前面铺垫了半天，然后打到最后
这个你发现 boss 因为吃坏肚子死了，就是这种感觉，你知道，对对对，就是这个观众酝酿了一整部片子的情绪，期待着最后能够把 boss 各角度无方位全方位爆局，结果你发现 boss 因为自己前一天吃坏了肚子，已经自己把自己爆了，就这种虎头蛇尾的感觉，就完全的让人都不知道该怎么吐槽。我就觉得这个电影实在是有点可惜了，就。嗯，你其实这个东西，说实话是导演没能力拍吗？也不是，你就是说他是，就是说你没办法拍好吗？也不是，他就是太仓促了，就是你硬要把赶紧把它结束掉，所以使得你故事没有讲好，就是它的长度不够，你给的量不够。而且这话又说回来啊，这个电影确实拍的时间也太长了。是没有他是这样，他我这点得澄清一下，他原先的那个这个电影挺曲折的，就是他从2006年宣布开始拍这部电影开始，就是找剧本啊，写剧本之后，他原先最早写剧本跟拍这个片的那个人是另外一个人，是那个是之前拍蜘蛛侠三部曲的那个哥们儿，然后他呢就很慢，然后而且他写的那个剧本被暴雪给不光是暴雪，反正被回绝了很多次，改了很多次，然后后来都不满意，好像至少是三次，然后最后一次改完之后，暴雪索性就直接给他冷落了，然后找了新人来重新做，所以他真正重新开始拍是从2013年以后的事儿。难怪，对，2013年之前其实是很多时间是浪费掉了，就是说他们在摸索找谁去，包括他跟传奇电影公司合作呀，包括。他最后决定找这个是那星球大战的那个特效团队叫什么来着，然后包括找他们都是很后来的事情，还是反正不是一开始的事情应该。对，就是我刚才还想到，就他可能就是影响他分数偏低的还有一个因素是他的档期，你知道在他之前其实X 战警，然后还有就是。哦，对对对，就你知道我这次的 X 战警拍的也不怎么好，但是毕竟是 X 战警，对对对，他档期正好在 X 战警，其实如果在他，对，而且在 X 战警之前还有一部别的，就是我想想叫什么来着，我忘了，就是我都看了，对，这之前还有一部应该是复仇者联盟的那个，那个有点早了吧，我记不清楚，那哦你说那个没有啊，我美队有点早吧。啊，对，美队就是我在我的感觉中，这三个其实是有可能是那个国内的档期是连在一起了，就是美队在美国档期没有连在一起。但是就是你知道，就是如果他之前没有这样的片子，如果他之前全是喜羊羊灰太狼的话，那其实你对他的批判可能会少一点。但是天启刚上不久他就上了，天启大概在国内刚上了一个礼拜还是两个礼拜吧，他就上了。对，一周。就是一周。对，你没有办法不比，你没有办法不把两个放在一起比。这点我得说一下，就是美国内比美国早上了这个电影。然后，对，国内的魔兽世界比美国要早，上映的时间要早。然后美国还晚了几天，然后那个澳洲是到16号才正式上映。我看的是这澳洲刚上映第一天，那个周四那天是。然后美国大概是10号上映的还是12号忘了，对，美国要晚一点，美国目前只上映了大概一周时间。对，国内是最早的。对，我想这个参照系可能也是一个问题。而且国内的票房非常成功。魔兽世界不好，国内票房非常成功。国内现在好像有十二亿了吧？我记得刚才看，我查一下。目前那个魔兽电影的票房收入90%来自海外，这个海外不是指国内啊，是指就是说除了美国以外其他地方，就是大概有30几个国家，挺夸张的。然后所以魔兽世界在国内的那个票房肯定会好，因为就是国内一大堆大佬都。掏钱跟他合作，这个，包括腾讯，美国这个票房惨败我觉得真的是挺让人唏嘘的一件事，因为他有几个原因啊。首先第一个是他的这个评价不好，其实这个魔兽也是一个典型的一个例子了，就是说对于这个网络的评价或者是这个就是
影评人的评价是否会影响电影票房这点，我觉得魔兽是一个非常非常好的一个参考物，就是说很明显就是说其实影响很大，因为它的网络评价太差了，所以上映基本上就票房惨败。然后另外一个还有一个很重要原因是魔兽在欧美的这个营销做得非常差，它的 marketing 做得很差。这个 marketing 差到什么程度呢？我可以跟你解释一下，就在魔兽上映之前的一个月还是两个月，他们公开第一次公开就是一个相对比较长的一个预告片，然后那个预告片它的配乐不是游戏，不是电影里边的配乐，是一个有点像那种快节奏流行乐的这么一种配乐。那个音乐很奇怪，非常不魔兽，就是那个感觉很奇怪。然后那个预告片直接就给了很多差评，就很多人都觉得说看了这个预告片之后就感觉说我担心这电影会拍砸，因为这个音乐太奇怪了，就感觉是有点像拍那种，你知道以前也有很多电影公司试着拍这种奇幻类的电影，结果拍的就很不伦不类，然后他那个预告片给人的感觉就是那样的。然后很就是然后最后因为这个实在是评价太差，所以这个电影导演不得不出来澄清说这个预告片里面的配乐不会出现在电影里。然后大家就问导演说为什么会有这么一个预告片存在，然后导演最后说他也不知道，就是说这个电影这个预告片的音乐到底是怎么选的，连导演自己都不清楚，你就可以想象他们的这个 marketing 做的有多差，就中间太多这种小的事情。而且从他之前上映前的这段时间就一直就多多少少就有各种不看好的这种声音在，所以在欧美票房惨败也不能完全说是一个让人很意外的一个结果。然后另外一个我觉得刚刚说回刚刚有一个话题没说完，就是关于他这个选择在这个魔兽争霸的这个故事，这个选就是故事选材的问题上，确实是就是说就是说导演选择的这个拍摄的这个故事是发生在魔兽世界之前很早的一个故事，是魔兽争霸的故事，可能现在很多新的玩家是 relate 不上。而且我从电影里能够感觉出来，就是他们试着想在这个故事里加入一些元素，是让现在魔兽世界的玩家也能够感觉有 relate 的。但是肯定因为这发生时间太早，你不可能把熊猫人也加进去，对吧？这个不太可能。所以他要选，我觉得他选这么早期的故事有几个考虑因素。一个考虑因素是可能导演本身是魔兽的忠实粉丝，而且以导演的年龄来看的话，他应该是魔兽争霸的忠实粉丝。那对于魔兽争霸的忠实粉丝来讲，他从最起源的这个魔兽一开始拍其实也不奇怪。然后第二个就是说从这个电影本身来讲，我觉得他们是有自信这个电影能卖得好的。而且这个电影呢，他们既然有这个自信能够保证票房的话，那他们肯定也会想说，就是说我要从头开始把这故事讲起，然后一定要为某个更重要的故事线做足了铺垫，而不是一上来就拍那个很重要的故事线。那这个最重要的故事线是什么呢？我估计就是巫妖王的故事线。巫妖王的故事线本身就是混乱之治到冰封王座的这条线，也就是说我估计他们的逻辑就是说我真正的想拍的其实可能是混乱之治跟冰封王座，但是我在拍它之前如果不提前再拍一部片子把它打好一个群众基础的话，然后到时候就会出现一个更要命的问题，就是我得在那部片子里面，就是拍巫妖王的那个片子里面加入大量的这种铺垫的情节。所以我怀疑呢，就是说他可能是想就是说这部片子进行多一些的铺垫，然后再到下一部片子好好的去就是节省铺垫的这部分的情节，然后去多拍就是着重拍就是他们想拍的那个故事。我觉得有这个可能。这个我就刚才你在说的时候啊，我一直在查相关的新闻，然后你看就是哪怕是我刚才截了发在群里的这一段，其实也很能说明就是
电影虽然不是不好，但是玩家不 relate， 不 relate 的结果就是我为情怀消了一次费以后，我就不会去二刷。嗯，你看我刚才截的那张图里面也有说，就是后续能力不强，每日票房连续下跌，从第五天起单日票房收入不到一亿，就我觉得其实现在很多玩家去看它不是因为它是好电影，而是因为它是魔兽，就是这个是情怀分。对，其实我觉得我在豆瓣上点评的那个点反而是导致它票房高的点，就是玩家终于有了一个出口，就我们可以光明正大的一起去啊看电影。就其实魔兽看了以后，我觉得它就是，就对于我来说它就是不过不失。刚刚正好有人提到疯狂动物城，我就说疯狂动物城我三刷了，就是这个虽然它是一个新的 IP， 在它之前也没有疯狂动物城前传。你知道我们之前我打岔，你知道我们之前玄玄还聊疯狂动物城跟这个现实一些问题相 relate 的这么一个话题吗？哎呀这话可多了，我靠，你说你还消失这么长时间，哎，当时我们又不是我想消失，这个我也是要修炼的，好吗？要修炼的。没事，那个还说回魔兽，对，都不忘动物城回来再说。对啊，就我其实就是想说，那个片子能够三刷，是因为它本身是一部好电影，就是它脱离了它的题材本身，它也还是好看。这个它就是单纯作为电影存在，它就有一看再看的价值。但是魔兽，就是我不是说它这部电影不好，但是如果它不是魔兽主题的话，恐怕好，这个就说回到我想聊的另外一个话题，就是说电影游戏改编电影的问题。我先说一下魔兽这个电影的位置啊，就是在所有游戏改编电影里面，它不是排第一就是排第二。就是说在所有的游戏改编电影里面，就是它的精彩程度，就是它这个电影的成，就是拍的质量来讲，它不是排第一排第二。这说明一个什么问题呢？这说明游戏改编电影很少有能拍好的，这是个诅咒。就是对于好莱坞来说也是，太多的游戏改编电影拍砸了。那个你可以想想以前，就是说有多少游戏被改编成电影最后拍的奇烂无比。你知道超级玛丽有电影版吧？你们有多少人知道超级玛丽有电影版？你们多少人？超级玛丽还有电影版？你们多少人知道那个真人快打的那个电影版？然后你们、那个好像隐约听说过街霸的电影版，你们敢看吗？我想起来这件事情了，我靠，吓死了。OK， 最近还有一部电影游戏改编电影，就是《愤怒小鸟》的电影版，但是那个《愤怒小鸟》是个例外，为什么呢？因为《愤怒小鸟》本身没有太多故事。然后他其实完全给了那个动画制作人的空间，就是可以自己发挥，自由发挥。所以我觉得愤怒小鸟可能不太容易拍烂。可是那愤怒的小鸟呢，一看就低幼题材啊，我都没去看。对，就是。所以我就在想，我说你我们暂住哪说，因为魔兽这部电影很有意思，它不光是一部电影，它还是一部游戏改编电影。从游戏改编电影来看呢，你会发现魔兽其实这部片子。首先让人失望，他失望在哪儿了？就是说大家对他寄予厚望，希望他成为一个能够就是突出重围，成为一个有点类似于以前那个 Marvel 拍那些超级英雄片一样。就是你知道漫画我这点说回到漫画，就是漫画改编成电影这件事儿本身就经历了一个非常长的一个历史时期，从几几年，从就是说刚有彩色电影那时候好像就已经在试着把漫画人物超级英雄人物拍成电影，但是一直都拍得很烂。你可以看一下以前那个复仇者联盟是啥样的，最早那个复仇者联盟，然后可是后来就是一直就拍不好，一直就拍不好，然后直到近年才开始出现了就是像 Marvel 那些电影，而且中间还经历了像 Nolan 拍蝙蝠侠用一种非常真实写实的方式来拍，其实这本身有技术问题，这本身也有这个如何把这种纸上媒介，就是漫画媒介给转型成，就这么复杂的故事怎么把它变成一个很精彩的一个两个小时的电影，其实这是一个很难的过程，需要一点点摸索的。那游戏呢，在这方面其实是慢于漫画的，
就是它比漫画还要晚。那对于目前来讲，就是说漫画已经成功了，而且大家也看到了，就是漫画成功了以后，一下就造成了很强的这种影响力，大量的漫画被改编成电影，而且每部都很好看，就每部都有很多人去看。那现在大家就在想，那可不可以游戏能够再次创造像漫画那样的奇迹，就是说我们有一部很牛逼的电影可以把游戏完美的变成电影，并且还很热卖，然后大家都认为就是说这个电影一定是从魔兽开始的，就是认为魔兽是最有潜力成为这样电影的电影。可是我是这么想，我就是说正是因为大家给魔兽太多的这种期望，反而使得魔兽这片子反而很难拍。你可以想象这背后的压力。而且我反而不看好这种事情。就是你知道这个漫画改编成电影虽然是有困难，但是从媒介的角度来说，其实他们毕竟还是相通的。对，就是电影是以图像为基础，漫画也是以图像为基础，就是在转化上面他们会比其他转起来容易一点。包括你就说小说你拍成电影，其实是文字转成图像，这个时候你其实会牺牲一些东西的。这个就比如说在选角上，其实如果小时候拍电影的话，选角上是最容易被撕的。但是你漫画拍过来，当然漫画其实也存在选角的问题，但是因为毕竟他们都是图像媒介，所以其实它还有点亲缘关系。就这件事情其实还是可以比较容易做的，但是你游戏要是改编成电影的话，这个其实是你要把一个多线程的事情改成一件单线程的事情。就是如果你还要保证原来的体验的话，那这件事情就很难做。如果你要是仙剑这种不黑仙剑不舒服自己。刚刚就有人要问大毛仙剑改成电影会不会好。如果你要是仙剑或者古剑奇谭，你看他们都改成了多么成功的电视剧啊。这个就这是因为它本来就是单线程的，就是它本来就是按照小说的方式写的，它也是按照现在。就是它还不是真正的小说，不是《红楼梦》那种层次的小说，它是网络小说的那种层次的小说。就这种东西是很容易改的，因为它结构简单，它其实也没什么复杂的情节，它的人物也薄得像纸片一样，就是所以它只要随便找几个人来演，找几个偶像来演一演就好了。但是《魔兽世界》不一样，它是一个真的好游戏，意味着就是它其实是多线程的，它是复杂的，它不是能够用一句话概括出来的这种东西。所以就是我觉得你越是这种 MMORPG 类型的东西，你要改编成电影其实就越难。就这个天然的难度是有的，不是因为期望，而是因为从媒介的角度。所以你倒回来，你看那个导演选择用这种权力游戏的拍法来拍魔兽世界，其实是你会能理解导演为什么要这么拍。就是因为这种复杂的多线程，就哪怕倒回到就是说魔兽争霸一代那个人类部落人类与兽人战争那个故事，你会发现它至少也有两条线，至少有一条人类线跟一个兽人线。就是说你如何用一部电影来，而且你知道这部电影就是魔兽世界这部电影，它的线还不止这两条。你看啊，对，这咱就按角色说，像洛萨、麦迪文、杜洛坦，甚至包括古尔丹。每个角色都可以单独呈现，然后 Garona 其实也可以单独呈现，当然他跟洛萨之间其实他本身算是一条混杂在一起的一条线。那你想这里面就一下就有四条线了，而这四条线互相穿插，就是说你首先部落，说实话部落跟联盟之部落跟人类之间那个他们的故事是相对比较分开的，就是他们发生的地点都不太一样。你看人类发生的那个地方是更多的是跟麦迪文之间，就是说有一些觉得奇奇怪怪，然后人这兽人是干嘛的，然后也不知道，然后都没有什么太多交集，这就是兽人跟人类之间的故事其实是没有太多交集的，兽人那边发生兽人那边的事儿，然后人类这边发生人类这边的事儿，他把一堆没有什么太多交集的故事给穿插在一起变成一个完整故事，这就使得本身我觉得就很难讲好这个故事。而且另外就是说对，在这里顺带一提啊，就是我觉得这个电影的最大两个亮点，或者是说讲的最出色的两个人物，就是古尔丹跟那个杜洛坦。就是古尔丹不用说了，我靠，一看就是一大反派，然后古尔丹的基本上每次出场都很酷，就每次都很
我觉得吴彦祖都很反派。对，就你觉得他是电影一个亮点，你会觉得他在就肯定没有尿点，对吧？然后另外一个就是那个杜勒坦，我觉得他虽然是这几个线中故事相对完整，还算讲的比较好的。嗯，毕竟杜隆坦自己就是在魔兽小说里，我记得他应该也占了有差不多一本的篇幅。有那么多吗？他哪部小说里？有的，我记不清楚那小说叫什么名字了，但是反正就是讲萨尔的那本，讲萨尔的那一本，至少前半本是在讲杜隆坦，要不然就是某个前传，但是确实是杜隆坦自己好像是有过，这毕竟是他爸爸，对他那个杜隆坦自己是有过小说的，那个因为我很清楚的记得他就是他自己还有一些故事线，什么早期跟德莱尼的接触导致人家德莱尼被屠城啊什么的。就我现在记得不是特别清楚，但是应该是有的。哦，顺带一提啊，那个我为什么很喜欢杜勒坦这个故事？除了杜勒坦，我觉得他相对来说，这杜勒坦的这条线讲的比较完整，就是有头有尾，然后中间有很多、很多感情，相对也给足了空间以外啊，还有一个更重要的原因是那个德拉诺之王，我是玩部落嘛，然后德拉诺之王部落的主线其实就是萨尔跟杜勒坦之间的互动，然后。在电影里面杜勒坦的形象基本上跟德拉诺之王的形象是很类似的，他基本还原了游戏里的形象，然后就是到包括他最后跟那个黑手跟那个古尔丹决斗的时候，他戴上那个狼头、那个狗头，然后那一幕就一下让你带入到游戏里那种感觉，就是说双狼氏族的酋长就应该是那样子的。电影还是很好还原了很多游戏里面的这种形象，就是在视觉上还是很好还原了。所以他最后被那个古尔丹打死以后就很悲剧嘛，因为他在游戏里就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中心角色，然后你会看到这个在这个世界观里面，就是在最原本的故事里，他其实是一个很悲剧性的角色，当然游戏里面他不是这么死的，但是就是说在这一幕还是给人触动挺大的。电影其实有一些故事改的，就我觉得对于它确实更符合电影的这种叙事的手法，就是其实是改的不差。那当然有一些改动我是觉得有点奇怪，比如说像那个 Grona， 他的一半血统来自人类，然后我就觉得这事有点奇怪。刚刚说哪儿了？好像又跑题了，是吗？我现在其实是在找一个那个，就是我原来写过的和改编游戏有关的东西。你们先聊，让我把那个找出来。好，我这样，我说说这个电影里面让我特别惊艳的彩蛋吧。首先我先说我印象最深的彩蛋，就是大家提的比较少，但是我完全没有料到，就是我在看电影之前其实也看了很多剧透，看了很多大家在聊这电影里面有些什么东西，然后但是我也没料到会有这个彩蛋。那个鱼人那个变羊什么我就不说了，最让我惊讶的是竟然出现了地狱吼跟那个地狱吼跟那个全任叫什么卡加斯吗？对，就是德拉洛之王里面的另外两个氏族的酋长竟然也出现在了电影里。这个对卡加斯跟那个地狱吼都有出现，而且地狱吼还给了不止一个镜头，就是经常你看到那个黑手，就是黑手出场的时候，黑手周围都会站着一个长头发的拿着斧子的家伙，那个就是地狱吼，就是格罗姆高，然后他通常旁边还会站着一个留着长发，然后头发是从两边岔开的，那个就是卡加斯。然后我当时刚，你知道，当时还给了他们好几个特写，你知道，这个电影特别特别有意思。第一次咔给了一个镜头之后，我看了之后说想，哇，这不会是地吼吧？然后紧接着我还在琢磨说是不是看错了，还是说只是有可能是这类型的兽人。然后后来紧跟着又给了一个镜头，然后。连续给了三个镜头，我就明白过来，这肯定是地狱吼，就是导演是故意这样拍的，只是他没有任何对话。然后另外一个，还有一个细节是什么？那个
其中有一次地狱吼的镜头给的非常夸张，是什么呢？是那个麦迪文在救那个国王的时候，他不是弄了一道那魔法墙，就是那个电网、嗯、然后在那一幕里面，那个谁洛萨不是看着他自己儿子差点被那个谁被黑手杀了吗？然后他的儿子就是被地狱吼抓到了那个黑手的跟前，就是是地狱吼把他给抓到黑手跟前了。然后你可以看到那个地狱吼过去把那洛萨的儿子给救起来，然后一只手拿着斧子，然后就交给了那个黑手。这是一个细节。产生了一阵尴尬的沉默。对啊，怎么没有人跟我说话？好奇怪。好，那还有什么让我觉得比较有意思的那个就是彩蛋呢？应该是那个萨尔就不用说了吧。最后那一幕其实很明显了，就是那个就是基本上预示我估计下一步要拍的话，肯定萨尔是一个很重要的角色。哦，还有一个就是那个国王在出征之前，然后特指了一下旁边那个，就是他老婆旁边小站的小孩是那个瓦里恩嘛。就叫了他的名字，这也是这个电影另外一个让人觉得很奇怪的地方，就是他每个对话几乎都要提人名。其实这个不太符合逻辑了，因为你想，如果你跟一个人那么熟的话，你不会直呼其名的。但是观众不熟啊。对啊，所以他就有点刻意在说给观众听的那种感觉。确实是，其实魔兽里面彩蛋也是挺多的，但是就是，反正啊，因为我本身也是 X 战警的大粉丝，我不喜欢复仇者联盟，我只喜欢 X 战警，因为我狂热的爱着万磁王，万磁王是全宇宙最帅的超级英雄。这个我不去，他万磁王是全宇宙最帅的啊！我对你突然泛起花痴表示无语。但是就是我觉得，因为我本身也看一点点那个美漫，就看的不多。但是我在看 X 战警的时候挑出的这些彩蛋，就是我那个时候看出彩蛋是很开心的，但是在魔兽世界里面，在魔兽里面看到彩蛋，我心情是很平静的。就我觉得这其实还是和它的就是主要的体验有关，就是因为它的电影对于我来说太平庸了，以至于其中的彩蛋也并不能让我特别激动，而且觉得好像本来就应该有这些彩蛋似的，因为毕竟是玩家看的，是游戏主题的电影，而不像 X 战警那样，就是你觉得这个。虽然它和漫画是有关系，但毕竟电影是电影，漫画是漫画，所以电影里面如果能够有漫画里的彩蛋的话，你会觉得特别惊喜。但是我在看魔兽的时候，我本身没有这个 expectation， 所以我就会觉得，哦，这里有彩蛋是理所当然。它变成羊以后，觉得哦，我看到了一个彩蛋，就这种心情。那个其实不算彩蛋了，我觉得那就属于搞笑了。那而且话说回来，有一件事我很想吐槽，就是说。也是我很想聊的一个话，另外一个话题就是魔兽这部电影里面有很多除了白人以外的就是演员，就是包括你看那个联盟的指挥官里面有黑人，有亚洲人，然后其中有一幕就是那个洛萨在跟他们就是交流的时候，就是明显旁边站着一个亚洲人又站了一个黑人，我不知道为什么会有一种违和感啊，他这是为了政治正确啊，因为你懂，这挺吴彦祖，你看得出来那个古尔丹是哪人吗？但其实你要是从种族的，就我觉得其实美国也是很讲政治正确的，就是我记得他，我不知道他是有在法案里规定还是怎样，但是为了避免那个有种族歧视这种倾向，他的所有片子里面一般都会有黑人，会有亚洲人，会注意人种的平衡。我觉得近年来美国有点被这政治正确搞得有点昏头昏脑了，就是说很多甚至就是说像这种艺术作品现在开始为了政治正确而政治正确，然后就很奇怪。比如说像前段时间到现在还有这个争论，就是说有人质疑这个权力游戏，说你们拍权力游戏为什么里面没有黑人。
正八，你看政治正确的问题。然后甚至这个质疑都已经质疑到那个人家那个乔治老爷子那儿了，然后问乔治阿尔马丁为什么你写的小说里没有黑人，因为那个时候黑人并不在世界文明的中心。我觉得而且严格的说里面其实是有啊，那个有不是黑人，但是皮肤应该是靠近那个深色的，就是在那个南部多恩岭那里的那个，我记得是有深肤色的人的。 对，我是觉得这个问题就本身就很让人无语。你知道吧，嗯，就哎，是有各种各样神奇的人以各种各样神奇的眼光在看电影和看这些作品的。但是就是其实魔兽世界的种族设定，我觉得就它本身的这些种族，如果你仔细去看的话，有很多种族的设定和现实中的种族可能是相关的。这个只是我个人的看法，这个你们懂，这并不是发现的宇宙真理，这只是我的个人偏见。你想说兽人是黑人吗？我没有说出来。我它不一定是这样一一对应的关系，但是就是因为魔兽世界其实它之所以成功，包括它各个种族的设定都还不错，是因为它其实有从现实世界做很多借鉴。比如说如果你们仔细看的话，就是魔兽世界它的那个整个的环境，它的自然环境地理状况，就是什么环境里面活动着什么样的生物，其实这些都是符合我们日常经验的。像在那个十字路口那个地方，那是东平级还是西平级我不记得了，就是十字路口那个地方应该是属于热带稀树草原，然后上面活动的就都是一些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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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草原捕猎者，其实就是狮子啊、羚羊啊、长颈鹿啊什么的，就是这些地方它是符合日常经验的，它是跟现实生活中的经验相关的。你说半人马是黑人？我没有，这些都是你的恶意揣测。所以它的种族设定上其实也是参考了这些的。你比如说，你看那个巫毒教的整个设定，其实它是和非洲的一些信仰相关的。但我没有说巨魔是黑人啊，它不一定是这样一一对应的关系。但是我只是说它本身魔兽世界它的种族设定上面其实就有这个现实世界的这种关联。然后你狼人他们活动的那个地方其实具有蛮鲜明的这个欧洲中世纪色彩，我觉得就是而且狼人这个本身他也是欧洲浪漫主义时期那个就是那个浪漫主义传统的那种爱伦坡那一派的那个恐怖小说，这种浪漫恐怖小说哥特小说的那种范儿，就是你可以看出来它好是因为它融合了各种文化。所以就是从这个角度来说，他电影里如果出现黑人出现亚洲人我觉得不奇怪，就是其实还是挺自然的。你仔细去看魔兽世界的那个世界其实和我们真实的世界很像。我是很反对就是说把这种政治正确这套乱七八糟东西用来绑架这种艺术创作，这个事情太奇怪了。为什么你一定要创造一个东西要就是说必须得什么全世界人民大联合，这个很扯淡。其实如果你没做大的话就没人管你，做大了才有人管你。但我觉得这个政治正确是这样的，很多时候你不是为了通过官方的审定才政治正确，而是因为就是你政治正确了才能争取到大多数人，你的游戏做出来是要给人玩的，对不对？但是如果就是如果一整个种族的玩家觉得你在歧视我们去玩你的游戏，那你就挂了。所以就是作为特别是像这种 MMORPG 又是以做这个世界为主的这种游戏来说，它一定得有包容性，就是这个其实是挺重要的事儿。南方世界南方公园毕竟不以游戏闻名啊。其实还有一个例子就是巫师三。巫师整个系列里边就没什么黑人和其他族裔，全是各种各样的。人家是波兰的文化，人家是波兰的文化。对，没有，而且这件事就是这个事情，因为他们这游戏现在全球范围内火了，已经面临了这个质疑，就说你的游戏为什么全是白人？然后还专门就是出来解释了一下说，我们是全是白人，但是我们是各种各样不同的白人。这个还挺有意思的。这样想想仙剑也是有政治不正确的问题啊，全是中国人。对对，仙剑全是中国人。竟然没有外国人。
因为我们是天朝大国嘛。对，就是仙剑里边的政治正确不体现在这个地方，体现在比如说像像那个。不过仙剑里可是有少数民族的。对、就是、对，就是少数民族一定要是一个什么样的形象。不，就那个苗疆那边的东西，就阿奴啊什么的，对阿奴他们一定要是一个什么样的形象？他们这一系，对对，就比如说，如果你刻画一个，就是苗疆那边，如果你把苗疆的人刻画的，就是比汉人还要文明，还要高尚，就会，你这个就不太符合这个，就是华人玩家的这个一般观感，是。就是其实在做游戏的时候还是有些地方是要付诸于刻板印象的，像说到苗人，就我们都知道他们玩鼓，所以阿奴就天天拿着一个虫子甩来甩去的，就是真实情况不一定是这样，但是你为了在极短的时间内让人家能够抓到这个精髓，就是你是要付诸这种已经形成的定见的。所以你们这么一说，我觉得仙剑确实有问题，我赶紧举报去。对吧？啊，而且仙剑里边那个就是拜月教主，嗯，是哪个民族的？坏蛋都是少数民族，我靠，这个太有问题了，对不对？对不对？问题很多，我跟你们说，这游戏放在现在估计就不行了。嗯，天哪，对吧？然后还有那几个开场的时候来的那几个，就是那个少数民族商人是吧？一进来就跟你打家劫舍、搞绑架。我靠，这越想越坏，越想越坏。我觉得这样，我们真的是要玄学是要把黑仙剑黑到彻底啊，一直要搞到人家家破人亡，被告到。哎，这次仙剑可真不是我提的啊，这次可不是我提的。另外，我回应一下那个沐风刚才在群里说的那个 story 里面说的。说这个游戏改编电影不一定要游戏带入的问题，就我觉得刚才我在强调的那些部分只是说我为什么不喜欢这部电影，但是游戏改编电影我觉得最重要的当然是它首先是一部好电影，因为就是你毕竟是不同的媒介，你就算是游戏改编的电影它首先也还是电影来着，就是你不能要求电影的互动性，除非你做的是互动电影。所以我把它拉回来。对，反正我是觉得如果从游戏改编电影这个角度上讲的，就是说魔兽还是有很多值得就是称赞的地方，这电影，因为它的确呢做到了几点，就是首先第一个，它不会让玩家觉得这不是魔兽。嗯，我觉得这个是之前很多游戏改编电影最大的问题，就是说很多游戏改编电影，你当你看那电影你会发现说，我靠，这是什么东西啊？这还是我之前玩的那个游戏的东西吗？你比如说最典型的啊，超级玛丽那电影版，对吧？你就会觉得，哇，这东西这跟超级玛丽有什么关系吗？至少魔兽电影没有这个感觉。我好奇了，超级玛丽的电影版到底讲的是什么？在纽约里面两个水管工的故事。你去搜吧，超级玛丽电影、电影，哎，那个电影是业界佳话啊，所以你们可以看一看。然后反正我是不想去看。然后那个，对，这是一方面。另外一方面，其实我觉得这个电影最让我觉得很唏嘘的事情是，它是一个真正的魔兽粉丝拍的电影，但是没拍好。你仔细想想这个事情，就是说魔兽里面，你看他这个电影里面体现出来的其实是满满的就是粉丝对这个游戏的热情，里面你看不管是还原很多这个魔兽里的场景，甚至我仔细观察了他，你看他给了很多这种远景，然后包括他们移动就是来回穿越穿过，甚至比如说暴风城刚一出现的第一幕是它的 BGM 用的就是游戏里的 BGM， 就完全用的是游戏里 BGM， 然后并且它里面这个你看暴风城这几个位置啊，它的教堂的位置，它的那个城镇位置，除了那个麦迪文的那个雕像是不是游戏里没有以外，它基本上的位置其实是符合游戏里的位置的，其中还包括有一幕是那个谁洛萨骑着哎是洛萨还是谁，就是骑着那个施救，然后到那个施救停施救的那个飞行点那个位置，你基本上就是跟游戏是完全相符的。
这种还原程度，我觉得从游戏改编电影的角度上讲，其实还是挺对得起玩家的。嗯，其实那个洛萨跳悬崖那一段，其实我也挺 relate 的，只不过我们跳悬崖一般就跳死了。啊，洛萨跳悬崖啊，你说跳那个塔吧？不是，就是上石臼那一下，从山上跳出去。对，那是从塔上跳的，那是从那个、哦、从那个麦迪文之塔上跳的，而且有人在游戏里面还原了那一幕。嗯怎么还原？这样对啊，就很多人就是他为了在游戏里拍那一幕，就特地在找，就找这个游戏里到底是哪一个哪个地方是那一幕，然后就发现是麦迪文之塔，然后一定要冲着那个角度，让他那个方向刚好跟电影里是相似的。嗯，你可以找找这个 YouTube 上有这个视频。嗯，